Hello，大家好，今天我们来拆封这款 Rode Microphone。给大家看一下这个盒子。这款 Rode NT USB Microphone is so professional 电容麦克风，我都不舍得拆开它。是 Made in Australia， 专业多功能录音棚质量 USB 麦克风，有很多歌星都会用这款麦克风。Stand Pop Shield included iPad compatible onboard headphone monitoring。这个盒子真的很沉很大，让我们现在来打开它。哎，在这儿，让我们来看一下里边。来看一下里边。Look at this， 看看这质感。这是一个什么？一款 Rode 自带的一个三脚架，很轻便，很小巧，很实用。With this， 一款 USB 超长的一个 USB 线。With this， 一款 Rode 鳄鱼皮的包。是装这款麦克风的，电容级的麦克风哎，收音效果超级棒。昨天在YouTube 一个歌星，他说这款麦克风是他的 weapon 武器。歌手来说，一款好的麦克风收音效果真的相当重要。让我们来看看麦克风上面这个是什么？这个是什么 ？Look at this! What this? 哇哦！自带一个防喷网 ，Rode 原版正版的防喷网哎，看这质感，好沉呐！真的好沉。好，让我们来接着看 Rode NT USB Microphone 防喷网，自带一款防喷网，正版的。哦，它防喷网这个设计是跟麦克风是连在一起的，这个很有意思。来，给你们看一下。看里边它的这个收音器，看到这个圆片了吧？哦，这个手感真的沉甸甸的，真的很有质量。现在我们把它装起来，迫不及待要试它的收音效果。你的心跳声也会被收进去哦。哦，这款麦克风它主打的就是专业录音。我现在知道有很多大的网红都是用这款麦克风。哦，这是可以转。这款麦克风电容级。妈，快去那边，上面有害怕。好，
我这就上去。你等一下我行吗？不行，不行。我给抱。给抱。妈给抱。这是什么？这是我的宝贝麦克风。妈妈，你可别动，别动，别动，你动坏了，你可赔不起我。嗨。嗨。我想说这个。哪个？嗨嗨嗨，这怎么说呀？等一下啊，我看一看，看看怎么说呀。给我看，妈给我小说。我看一看 introduction 说明书。我也想看这说明书。你也想看说明书？209块 ，Australia 到了。但是如果你要是在京东买的话呢，那就不止这个价钱喽。你去搜一下，京东是几千块。Wow, really beautiful, really really beautiful. 那就是让我们来试一下这款麦克风的音质吧。See you later. 说一段话啊，我说什么呢？我随便说，大家可以感受一下这个麦克风的灵敏度。Hello， 你好 ，Today is Friday。哇哦，这么有磁性的声音，我可以现在是录任何的关于音乐或者是讲故事类的节目都非常 OK。这个麦克风已经足够。